好，今天我们要来讲解一下邦二胡绑千金线。那在换千金之前，我们可能要先来了解一下换千金的一些观念。那首先我们就是要知道说，我们绑这个千金线，它的宽度跟高度大概是在胡琴的哪里？那首先我们先来讲它的这个宽度啊。有的书有写说，从琴杆的右侧一直到弦的这一段距离，大概是 1.8 公分。哦，那也有的书写说，从琴杆的左侧一直到弦这整个的距离，大概是 3.8 公分。哦，不过以我个人的习惯，我可能会绑到4以上，甚至到 4.2 公分。哦，所以说这是会因人而异的。那到底要绑得多宽呢？我想你可以从两个方面去考量了。第一个就是琴的因素，第二个就是个人的因素。以第一个琴的因素来讲，假设我们把千金绑得比较窄，低于 3.8 公分，比如说 3.6 或 3.5 公分的话，那它对琴的影响呢，基本上音色是会变成比较具有穿透力，可是也会感觉比较音色比较细一点。哦，那相反的，绑得比较宽，大于 3.8 4公分以上的话，它的音色的感觉会比较宽松一点。哦，好，那再来我们讲人的因素啦。哦，这个千金的宽度呢，它对我们在演奏上一个最大的影响，大概就是我们在左手触弦的这个时候。那假设一个初学的，他是一个小朋友的话，那他的手指头可能很短，手掌也比较小一点，那我们可能就不宜绑得太宽，因为这样他的手型会变成比较不好操作。所以说手掌比较小的人呢，我们可能要绑得比较窄一点，这样子他操作上会比较容易。那相反的，有的成年的手很大，你如果绑得太窄的话，他可能会手指头太过于弯曲，也会不太舒服。这就是人的因素。那另外就是个人的音色上的偏好，音色上喜好的偏好。像以我来讲，我会希望绑得略宽一点，因为我会感觉说音色的穿透力其实是可以透过演奏的时候去在这一方面做个加强。所以我会希望说琴本来是一个更宽的音色，然后让我们去做一个比较大的音色上的对变化。好，接下来我们来讲千金的高度。所谓高度，就是指从琴码一直到千金下缘这一段的距离。那书上也有写说，一个很好的一个长度，共鸣的长度大概是39公分。不过以我个人的习惯来讲，我会绑到可能超过40公分。那也有演奏者，他可能为了演奏一些音域很宽的曲子，他可能绑到41、42公分，甚至还高的一个位置。好，那我们也来讲解一下它这个高低对琴，还有对琴的差别。我们先来讲对音色上它的变化是什么。基本上千金线绑的越高的话，声音是会可以让胡琴的声音越响亮，越具有穿透力。那可是它的缺点可能就是会变成弦比较硬，让你在音色上比较难控制。就在第一把位的时候，第一把位一指的时候，那时候如果你的指力不够，可能在触弦上你会在这个位置音色会不好控制，因为它弦变成比较硬一点。
好，那再来我们讲人的因素了哈。以一个初学者或小朋友来讲，因为他的手小，那你绑得太高的话，指距就会变大。那对于一个初学者或小孩子来说呢，他的手要撑得很开，可能一开始撑太开的话会变成僵硬，或甚至受伤都有可能。所以可能对一个初学者或小朋友来讲，我们还是要把千斤绑低一点可能比较好。那弧琴小小的，但是其实弧琴在第一把位上的指距，其实它是比小提琴跟中提琴还要大的。这个也是我们可以注意的。所以一开始初学，我是比较建议说，这个千斤不要绑得太高。那当然，你学习一段时间以后，你的手型不错，你可以将你的手指撑得比较开的时候，那我就会比较建议说，你可以试着把千斤往上移动一些，让琴的音色可以变成更响亮，更具有穿透力这样。好，这大概是我们先前半段来了解一下绑千斤的一些概念。那接下来我们就开始来帮弧琴换千斤线。好，首先呢，我们可以先把这个琴的音 先放低一点，琴弦转松一点，这样等一下会比较好绑。然后接下来我们把旧的千斤把它剪掉。其实当你把千斤剪掉的时候，它琴上会有一个旧的痕迹，你可以按照这个旧的痕迹绑上去就好。好，接下来我们要准备一条长约 1.8 公尺180公分左右的千斤线。好，在绑之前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地方我们要看仔细，就是在琴杆上绕一个小圆圈，绕一个小圆圈，那下面要留一点线，因为这条线等一下呢我们要拉下来会有作用的。好，我们再看一次，前面这个地方很重要，把千斤线在琴上面绕一个小圈，那后面要留出一点点尾巴。好，接下来我们开始在琴杆上绕。那大致上呢，可以绕个4-5圈呢。大概在3圈的时候，你可以先把线的两端稍微拉一下，让千斤线比较紧一点。好，然后再继续。在绑的时候呢，要小心我们看不到的背后，尽量不要让千斤线重叠到，你可以用手去摸摸看，或者是转过去看一下。好，我们大概绕个5圈，绕个5圈以后呢，我们开始在绕在弦上。一圈弦上以后呢，然后再一圈琴杆上，然后再一圈弦上，一圈琴杆上。好，大概绕了2圈以后，你可能就要来
仔细观察一下，这个宽度是不是你想要的？如果你没有把握的话，可以拿尺来量，哦，这个距离。好，我们就重复一圈宣散，一圈情感散这个动作。好，那记不记得我们刚一开始的时候有把哦这个琴枕哦调松一点，让弦松，大概把个三圈以后，其实我觉得可以再转紧。让弦的张力比较大哦，这个千金可能会紧一点。好，那到底要在这个弦上绕几圈呢？一般的话可能是五六圈或者是七八圈都可以啊，这也是看个人的习惯。那我是建议说，其实在弦上差不多六圈也不要太多，因为你太多的话，等于每一个千金线它所分配到弦的这个拉力会比较少，那越少的话，它可能千金线滑动的就会越厉害。好，假设我们绕完六圈以后呢，在弦上六圈以后，把其他的千金线就在缠绕在情感上，好，也是大概五圈，跟下面有一个对称会比较好看一点。好，那最后呢，我们把这个线头，哦，线头绕到我们刚预留的那个小洞，好，穿过去，把它拉紧，好，然后再把刚刚我们留下来的那个尾巴有没有，开始往下拉，哦，把那个线头拉到里面去，好，这样。那这时候呢，你可以把它用你的左手哦，在千金线这里稍微左右拉扯一下，这样子它会让你的千金哦，这个每一条每一圈会受力比较平均一点，哦，顺便把整个千金线哦整理一下，让它好看一点。那最后呢，再用刀片或剪刀把头尾剪掉，这样就可以了。好，我们就介绍到这里。